后，接下来我要这个形状，看一下这个心形的这个形状有没有？好，这个心的形状 ，OK， 好，这个心的这个形状，我要把它穿出去。那这个穿出去，如果说你是使用，比如说，假如说我们直接来选用，比如说我直接来使用这边的这个滤镜效果，哦，这边有一个纹理啦，哦，或者是比如说像这种笔触啦，这个，如果你直接使用它的话，你会发觉，你如果是在图层里面直接使用滤镜，它会去处理的，它处理的不是处理到边框，它处理的是处理到里面的这些影像。哦，意思就是这样。比如说，我今天拿这个来当例子，我使用滤镜效果，哦，一样是比出这个效果。哦 ，Pensa， 它处理的是处理在里面。你有没有发觉这个里面这个影像被改变了？有没有？但是它不是处理在边框被穿出去的，所以一样。哦，我们就要怎么样？在什么地方可以处理到边框穿出去的？就是在色板。所以你要想办法把这个形状，这个心形的形状变成色板的一部分，这样同学清楚吗？好，那怎么样把图层变成色板一部分？啊，就是这样来做好。一样，第一个，我在色板这边，我新增一个色板。你新增它，它一定是黑色的。好，一样你可以看一下这个色板。一般来说，我要看这个新的色板，我会先按一下 RGB 色板，再按一下这里。这样的话就可以完全看到这一个色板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要回到图层，我按一下 RGB 色板，再回来图层。怎么样把这个图层的这个一模一样的形状变成色板的一部分呢？最简单的就是有两个方法。第一个，你从选取载入选取范围，一样的道理，这个之前有讲过，只是说我们这次这个色板这边有没有？我们选的是 A 透明度，而不是 Alpha。A 透明度，它这边不是有一条线隔开吗？它隔开了，在上面这个指的是你在图层里面的。我们图层这边这个不是 A 吗？就比方说我现在选到的是这个图层，就这里，那再回来色板，在你被选取的情况底下，你回来这个 Alpha 这个色板，它不是有被选取吗？对不对？那只要你的背景颜色变成白色，你把它清除，有没有？像我现在清除的话，你会发觉它没有什么改变，为什么？因为我的背景颜色是黑色，所以清除了它一样是黑色，所以一样，我只要把我的劝取一下，有没有？前景色变黑色，背景色变白色。如果你要确定一下，你可以确定一下全白没有问题。这个时候你做一下清除，有没有？清除的话，它就会怎么样？就会变成是背景颜色，就有选择的地方会变成背景颜色。这样清楚吧？这样就你有没有发觉这个心形的形状是不是跟图层一模一样？没有错吧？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再来做它外框哦，一样，外框这个必须要在色板里面才可以做，对不对？那记得哦，现在选取有被选取的情况底下，你要把选取取消，哦，因为选取取消了才能够穿出去，这个时候你再来做滤镜。你会发现滤镜在色板当中做哦就不太一样，比如说一样，我们还是用笔触，用这一个Pensa，是不是穿出去的？对不对？刚刚我们在图层里面，它是处理这个里面的内容，但是如果说在色板里面，它就可以做到外面来。那一样，你可以这样把它处理一下。好，那一样，你还可以再比如说，你可以给它一些模糊，哦，动态模糊效果。哦，这个是水平。那角度的话，如果你也可以给它45度，这个可以用输入的方式，再给它做一下模糊，对不对？那一样你要动作，哦，比如说模糊的话，你还可以调整它的一个参数啦。哦，那老师现在在做的，其实我现在在做的这一个原理原则就是，我要让什么？我要让我这个整个形状自由一点，就是它思想奔放一点，然后看起来不要说好像被框住，因为这样的话视觉看起来它可能就太拘束了。我只是要做这样的东西而已。所以它这样做完，我觉得说，哎，我还可以再给它加上刚刚的这个喷洒的笔触的感觉，可不可以？当然可以。你可以多做几次，那这样的话是不是又跟之前又不一样了？对不对？因为我们可以从步骤记录把它叫出来。你看哦，
这个是第一次喷洒的情况哦，它是这样，哎，它是这样，对不对？那一样我做一次动态模，我再做一次喷洒，它感觉是这样，就变得哎比较哦，整个你会觉得说它比较自由一点。那假如说我这样的东西做好了，一样哦，这样的东西做好了之后，对不对？啊，我要再把它变成，就是我现在是坐在色板里面，那我要把色板变成图层，怎么弄？这之前老师也讲过，一样。刚刚我做的是把图层变成色板，然后我现在要把色板变为图层，一样道理，怎么样？只要在这里啊，比如说我选择色板，一样选择色板跟选择图层都有两种方法，一种就是从选取载入选取范围这边来选，有没有？或者是你可以按什么键？没有错哦。那个期中考试为什么要考那两个部分？就是让同学熟悉。你也可以按Ctrl键，这样到选到这个色板，一样。我回到图层，习惯上回到图层就先按一下 RGB， 再回来图层。其实这些都是讲过的，一样。我新增一个图层，对不对？那我在图层填满，哦，我在图层填满某一个颜色，你要白色也可以，你不要白色也可以，你要填满黑色也没关系，只要有颜色就可以了。这个白色的，这刚刚汇入进来这个白色已经大功告成了，我们就可以把它给删掉，就不要了。那我要的是什么？啊，比如说我要一样，我把选取那个取消。你有没有发觉这个在图层里面这个心形的一个样子，跟我们在色板是不是一模一样？你看到边边，它只是一个白色一个黑色而已，有没有？是一模一样，对不对？所以老师刚刚讲的重点就已经有教同学，第一个教同学不同质感的合成，第二个教同学如何把图层的形状变成色板，第三个如何把色板的形状再变回来图层。我刚刚讲的重点就只有这三个，所以这三个